好，我们先来教学那个 ScheduleUp 基础工具的认识。然后我们首先开启 ScheduleUp。一般我们 ScheduleUp 要开启的时候，我们要设定一个范例公尺，就是你房子基础你要让它用多少比例来下去画。首先我们开启之后，先选择范本。这边有很多种范本任你选择，而我们台湾基本上画图都是用公尺来画就够了。好，打开之后就会进入 ScheduleUp 的使用画面啊。这边有一个人形比例尺，一开始可以用不到，先 delete 掉。那接下来我们先介绍铅笔工具，它是基本画直线的。你点一下之后，它这边就可以选取长度。然后它右下角，你现在假如直接用移动的方式的话，可能达不到你可能想要不好标你的长度。你可以直接在按键输入你要的长度。我们比例尺刚刚已经设公尺了嘛？假设你现在想要10公尺，直接输入的话，它右下角就会显示，然后直接按 Enter， 它就会直接定型成10公尺的长度。然后这是标准的，然后接下来换焦解型工具。解型工具很简单，就是它画出来会是一个长方形，然后沿着点这样描线出来，它就是一个长方形的形状。你可以是随便自己拉，你也可以像刚刚一样输入特定的长度，看你想要，比如说长10公尺，宽5公尺好了。中间要有逗点区隔，单位可以不用写，因为你刚刚范本已经先设立公尺了，所以就直接输入就好。按 Enter 之后，它就会直接定型，长度是很标准的10公尺，宽度就是5公尺。那接下来换圆形工具，就是画圆面。那圆面它的长度都是以半径来做计算的，所以你是假设你现在设5公尺半径的圆，那这个圆的半径就会是5公尺，然后直径就是10公尺。只是它这个圆有时候会没有很完整的圆滑形。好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那接下来换圆弧形工具。圆弧形工具是它会让一条直线具有那个圆弧扇形的作用。那你拉2点之后，向外拉，它就可以变成有圆形半圆的样子。那它有时候到一个点会有一个小顿一下那个地方它就是标准中心点，标准圆，大概是好，没关系，不用尝试，就这样就好。那它只是拉出一个圆弧半圆而已，它不算是一个面。你给它一条中线之后，它就会变成一整个半圆了。